他不会觉得很咸吗？我不晓得，说不定他补充盐分，从人身上补充。怎么又来了？你怎么那么多只？看妈咪，啊，你又来了，飞的好多。哎，你好。好痒哦！你看它一直舔，它们真的缺点吗？哎，好痒哦！他们到底在干嘛？他在一直在舔你啊！我觉得很恶心。他在拉屎。你们在干嘛？你们在干嘛？啊！不可以！不可以！下来！下来，快点！